临近科学的声音。那其实这是应该可以说是下一个阶段的思改蓝图。那我们今天我们的成员包括有法医专业、毒物专业、建筑安全的专业、消防设备师、律师、思改团体、职业卫生跟风险分析。那我们除了专注在各自的领域之外，事实上我们也非常关心司法。那有些朋友是很经常性的到法庭上来做专家证人，有些朋友是偶尔会到法庭上来谈这个他们的专业。空在这里，等一下。哎，这样 OK 吗？那事实上我们在经验上非常忧心的一件事情，就是法院有没有能够正确的来理解这些科学专业。大部分的法官、检察官、法律背景，他对于这些专业领域，其实这是另外一个领域的范围。那如果说司法今天没有办法正确的理解，那么这样的判决人民如何能够信任？那所以我们今天要举行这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的成立记者会，我们有四大诉求。那这个诉求包括希望可以引进专家证人的制度，那包括希望可以制定一个建立这个鉴定的规范，同时也要推动司法科学教育，就是让这些法官、检察官能够认识这些科学。再来就是要设立国家级的司法科学组织。那这是下一个阶段我们认为很重要的一个司改蓝图的应该要建立的一个内容。首先我们先邀请先拿这个牌子。好的，各位媒体，我们先用这些我们主要诉求来让大家拍个照。拍到你的相机。好了，这边也跟大家做一个介绍。我们司法科学推动联盟这个联盟是由中华民国法医师工会、中华民国建筑物公共安全检查商业同业工会全国联合会、中华民国毒物学学会、中华民国消防设备师工会全国联合会、台北律师工会、台湾永社、台湾法医学会、台湾风险分析学会跟台湾冤狱平反协会、台湾职业卫生学会，还有民间司法改革基金会、法律辅助基金会共同来组成。大家刚刚听这个是非常多跨领域跨专业的团体哦，那我们共同有一个希望，就是司法应该倾听科学的声音哦。这些司法它是一个现在的司法判决已经不是法官关起门来自己说了算哦，它必须要一个跨领域跨专业的一个鉴定，然后来进入司法，让法院的判决能够获得人民的信任哦。那如果这些跨领域的知识没有让法官有一个认知的话，最终受害的其实就是我们的人民，那受到质疑的仍然是司法的威信以及政府的这个效果。那首先我们先邀请法医师工会理事长邱清华邱理事长来跟我们说明，因为事实上我们各个团体之前已经有开过数次的筹备会议，大家有个共通的诉求，那这些诉求也是呈现在我们今天四点四大诉求中。那我们先请各个团体说明说怎么样有这个理由来参加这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以及希望未来有哪些的作为，请邱老师。管立委、各位先进、媒体朋友，大家好。今天我们司法科学推动联盟给各位见面，主要的目的就是要推荐、建议要成立一个国家级的司法科学的一个组织，因为我们法律上要发现真实，维系司法正义，所以科学办案、科学的证据是非常重要的。
那么这块以往可能没有那么多注意，所以我们今后这方面要更加努力，在不同的专业团体方面、科学团体方面提出一个充分而正确的一个证据。那么司法科学包括很多，刚刚我们罗律师已经介绍，这个面很广啊，有法医，有建筑师，有毒物，有消防，有还有其他，还有律师团体等等都包括在内。那么我们今天我就法医学方面来简单提一下，我们法医学也是司法科学里面很重要的一支，那提供一个正确的法医鉴定，使司法的审判才能够正确，而减少这种冤案的发生，这是非常重要的。那我简单的讲，对法医的鉴定发展方面呢，我们两个诉求，一个是向下发展，向下扎根，那就是希望说地检署能够做法医鉴定，能够解剖，好，而不必每一次都由中央来处理。那么另外一个诉求就是向上发展，除了法务部法医研究所之外，他们是来监督之外，我们希望更高一级的中央级有这种司法科学的一个组织来监督，来定政策，来定 SOP， 来定纲领，那使得我们今后有更完整的系统啊、哦、来推动司法科学，使得我们的司法方面、法院方面获得大家的信心，这是非常重要。我只能简单报告，我们还有其他专家讲讲。谢谢各位。好，我们谢谢中华民国法医师公会理事长邱清华邱理事长。接下来我们邀请中华民国建筑物公共安全检查商业同业工会全国联合会的副理事长李冠贤李副理事长来帮我们说话。委员，各位大家好。那我想今天，我们公安全联会有这个机会能够一起参与这个联盟的推动啊、哦，那主要是基于在，我们已经在过去十多年当中呢，对于建筑物公共安全的提升是不遗余力的。但是我想风险的管理哈、哦，除了安全的管理之外，从灾害发生以后它的应变跟它的一些产生的机制会产生对策，那我们积极的想往这个方面积极的去做发展。那所以呢，在我们工会理事长的指示之下呢，我们也来参与这个协会的推动，那也期望能在这个部分能够贡献一己之力。好，谢谢。好，我们谢谢李副理事长。接下来我们邀请毒物学学会的秘书长江秘书长来跟我们讲几句话。委员、各位先进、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那中华民国毒物学学会非常有荣幸有这个机会，在参与这一次的司法鉴定的专家见证人。我们的角色是在毒物学，它是一个很广泛的领域，包括毒性物质的一些机转、一些描述性的毒性，到最后的管制的毒性。那我们可以提供很好的毒性物质，它在里面身体里面的代谢、吸收、排出等等，可以给予更多的所谓毒性物质在体内造成伤害的一些科学上面证据，给予审判上面给予适度的一个协助，也将我们的科学的领域、毒物学的领域转换成科普的一个知识，跟我们的各个领域里面的专家们互相的沟通协调，让这样子的基础的毒物学的知识如果传递到司法里面，可以给予一臂之力。这是以上我的简短的报告，谢谢。好，谢谢江秘书长。接下来我们邀请消防设备师工会全国联合会理事长李明志李理事长。大家好，那个委员好，这个各位先进以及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我们中华民国消防设备师工会最主要是为了整个所谓的火灾预防这个部分哈、哦，来为社会这个民众来防止灾害的一个发生哈、哦。那我们支持这个会的一个基本哈、哦，因为我们认为科学还是一个手段，你必须用这个专业科学的这个部分，我们希望能彰显真实啊、哦。
在证实下我们才可以发现这个正义。那这个正义的才被彰显的时候，可能对这个民众及人及社会才是我们工会的一个立场啊，希望能造福这个社会，这是我们一个期望啊。那我相信这个科学办案的这个部分哈，应该也是属于一个起步了哈。那我们以工会的立场，我们很愿意来配合及协助整个这个发展，让正义来彰显。谢谢。好，我们谢谢李理事长。接下来我们请永社台湾永社常务理事吴景清吴老师。各位大家好，那在我们台湾永社成立以后哈。我们就责的对象，我们强调的是对于这些可能是冤罪或错案的情况来就对司法人员就责，但是我们永社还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 miss 的，就是一个盲点，就是就责的对象大概就是检察官法官。那针对呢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案件里面最重要的核心，就是这个鉴识人员鉴定的部分，我们事实上是没有的啊。这里也凸显出说，比方说在新政府上台以后，可能要这个针对这个司法改革啊，召开一些什么会议的时候，可能呢在过往啊，那个 focus 大概也是在审判结构或者是这些司法人员的改变，我们往往忽略了这个鉴定这一块哦。那有的时候我觉得现在一直强调所谓的科学办案、科学鉴定的情况之下，那这一块呢市场一直受忽略的，我想这也是这个联盟呢为什么要站出来的原因呢、啊？要成立的原因呢、啊？吼、哦，那尤其是呢，我们观察到所谓的科学鉴定，名称叫科学鉴定，可是现在的法庭里面上面所使用的真的是科学吗？我一直很感到非常大的怀疑。比方说，我看到一些判决里面很喜欢用所谓的测谎报告，那这个测谎报告，各位可能要思考一个问题啊：什么情况之下检察官要把这个被告送测谎？如果他认罪的话，他会送测谎吗？那一定是不认罪的嘛。所以呢，不认罪送测谎，想也知道会是什么结果。而且哦，我觉得测谎真的是科学吗？这个是很大的问题。不管你有做没做，当然你的身体被接了那么多的仪器，哦，然后呢，那个问了一些问题，难道就算你没做，真的能够测出那个真实性吗？我感到怀疑。哦，甚至最近我接到一个来法律服务的案例，里面他有五项测试了五项，有一项没有通过。那我问各位，这个到底是测谎有过没过？哦，所以呢，再加上说，我们的测谎机关现在都属于公的机关，所以在某种程度呢，他们都是同一个体系的情况之下，可能就会产生预断。那我觉得有一个更明显的一个问题，就是最近刚判决宣布的南威高会案，在这个案件里面，你看这个科学鉴定何其重要啊！它不仅是涉及到有这个错案的问题，还涉及到一个案件会拖多久的问题啊！在这个案件里面，至少如果我看判决，至少没有记错的话，至少做了五次的死因鉴定。结果五次有一样吗？而且更何况甚至同一个机关所做的前后两次竟然是不一样的。然后呢，至少五个的鉴定报告最后都是不排除说是毒物造成。那不排除就法官来讲，到底是要认为是有还是没有？那如果照我来再这个三号情诉讼啊，基于罪为轻啊，这个就不是啊，就不是毒物造成啊。结果我们的法官好像都认为说不排除就是有。所以我是觉得在这里关于整个鉴定制度整个错乱掉了，鉴定人跟法官的角色到底那个界限在哪里？我想呢，在很多的案件里面，我刚才只是讲这个南威概括案，可能有更多案子你充分显示这一点哦。所以这个联盟最主要，要推动的目的，除了说要建立国家级的这个鉴定机关来从事于一些 SOP， 刚才那个肖要讲的 SOP 以外，可能也要开始做一些鉴定人的鉴定的问题，尤其是私的鉴定这一块，我觉得非常重要哦。因为目前的鉴定几乎都是公的，那公的如果都跟检察官同一个体系，你就很容易造成我刚才讲的，我们都是同属一个集团，那可能是已经会产生那个未鉴定就先判的这种余断哦。所以我是觉得在我们这个联盟推动，除了要建立这个部分，有可能要开始推动所谓的私的鉴定，就是呢律师被告方这边自己去找这一个鉴定人哦，那在法庭要不要承认他的证据能力问题哦。我想这个是我今天来做一个我们永社为什么要参与这个活动的原因。好，谢谢吴景清吴老师。接下来我们请台湾法医学会常务理事李俊毅李教授。谢谢委员各位专家，大家好。我们知道提供一个公平审理的这个环境是司法改革的重点，但是各位知道巩固犯罪证据的这个司法鉴定的工作其实是更重要。为什么？因为从犯罪现场的稽证的采取、保全、送件、分析，最后的研判，
如果这个工作没有做好的话，会有什么下场？就像张国庆的案子、苏建和的案子，还有徐志强的案子，大家在法庭上面来回诉讼，没有一个结果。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阶段，但是我们从来就没有，实质上面对这样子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工作。那，记得在4年前，张国庆案子发生之后，总统啊非常的生气啊，震怒啊，提出说要全面的检讨，即使啊家丑也不要怕外扬，那么绝对不能够发生啊还有冤狱的情形。可是各位，4年多来，我们发现到说，除了追究刑求的责任之外，真正的当时提供犯罪鉴定证据，而且是科学证据的这些问题啊，从来没有检讨。那我们今天提供这样子的一个建议啊，只是希望说啊，把真正的犯罪鉴定啊，成为是诉讼的核心的这个部分啊，好好的去彻底的去检讨。让我们不要发生再有冤狱的情形，所以我们沉痛的呼吁啊，新政府上来之后啊，不要忽略这一点，因为这一点是在诉讼之前非常关键的一个重要的工作，而诉讼开始之后啊，其实啊那个部分啊所依赖的证据啊都是在诉讼之前的，那之前的证据如果没有掌握好、没有掌握好的话，那么不仅是浪费司法资源了，也是浪费了当事人的这个青春了。更严重的是有可能浪费当事人的这个生命，所以我们建议司法鉴定的这个工作，那么我们应该好好的改善。谢谢。好，谢谢李老师。那接下来是由我是台湾冤狱平反协会执行长，那我们冤狱平反协会也参与加入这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事实上冤狱平反协会我们在处理实际的司法冤案，发现科学鉴定确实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造成司法误判的一个主因。这边我就举一个例子，刚刚其实测谎的部分吴老师已经有提到了，去年无罪平反的吕建敏先生 DNA 后来因为技术的进步，所以可以验出来排除掉吕先生。吕先生当初做了3次测谎，2次通过，1次没过，那现在人是无罪确定的。这3次测谎有没有受到检讨？有没有来看看说当初所谓的测谎没通过是发生什么事情？彼此的方法有没有瑕疵？程序上有没有问题？事实上我们没有任何一个机关在做这样的检讨，它分属不同的机关所做的测谎，那各个机关各行其事，各自为政啊。平常说是井水不犯河水，但现实上你让一个人被司法误判之后如何去检讨，却没有一个主责的机关来进行了。所以我们也认为说应该要成立这个国家级司法科学组织，它必须要有这个除了建立 SOP 之外，它也应该要比较从上位的角度来针对这些瑕疵鉴定来进行检讨。再来，最近郑信哲案因为高检署台中高分检帮他申请再审，所以说有一个比较新的发展，一个死刑误判的案件。那郑信哲案事实上在当初法医在针对这个案子提出他的意见的时候，他说其中现场的一名遭枪击中身亡的这个罗先生心脏遭击中，这个法医他在法庭上说那么他会当场毙命。那什么叫当场毙命？因为法院后来就采信了这个当场毙命，认为这个罗先生没有还击能力，开枪的是郑信哲，这是导致郑信哲被判决有罪的一个关键哦。我们最近的调查发现，在民国40几年，当初的台湾警官学校就已经说，人心脏被击中，并不会当场毙命，并不会立即死亡。那事实上，这位法医当然也还没有被检讨，还没有被纠责。那这样造成司法误判，我们认为非常严重，希望赶快成立这个科学对抗联盟来呼吁司法重视科学。那那接下来我们邀请来到场声援的顾立雄顾委员来跟我们讲几句话。因为我们52分要表决，我没有赶到的话呢，我们要被罚6万块，多少我也忘了，多少3万是吧？讲得多一倍，所以我们两个要先讲完。我想这样子，第一个我很高兴有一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这样的一个民间团体的一个成立。那第二个当然我也很高兴看到你们在新闻稿里面第一个就提出这个小英在竞选时拿出来的这个有关介质科学的相关的证件，然后那因为这个相关的司法改革的证件是我们政策会在当时负责拟出来，司法改革项目负责拟出来，所以我当然我也有责任要帮忙负责推动。
那所以呢，借由你们的这个力量来 push， 我想这是一件很正确的事情。不过我想就你们四个诉求，大概有几个问题要解决了。第一个，专家证人的制度，我想当时是已经有拟一些条文，刑诉法的一个修正的条文。我想这个部分如果大家要早一点提的话，那应该要再把当时拟出来的这个条文再送到这个立法院来。我想我跟尤委员应该很乐意来提案，我们来先把专家证人这个制度把它引进来。那这个地方要考虑是不是只限于刑事诉讼，是不是民事诉讼也要纳进来？我觉得这也有它的一个必要性。那因为我们当时关照都是比较刑事诉讼比较多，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但是你要引进，第二个问题就出来，就是你要引进专家证人制度，要建立的是一个民间有足够的专家。我想刚刚吴景金教授已经有点出来，就是说现在建设机构大部分都公部门的，那你现在引进专家证人制度是，我的民间专家到哪里去找？那民间的专家呢？坦白讲，比如说一个火灾建设，这个就会发生一些问题，就是说火灾的建设，坦白讲 SOP 到底有没有？除了这一个公部门的以外的人以外，那民间的团体到底有没有足够能力撑起这个火灾建设的问题？那因为建设的部门，范围非常非常的广，到处都每一个领域范围都需要有一些相关的建设，那它的相关的 SOP 以及这些民间的专家的咨询到哪里去被寻找？那么寻找出来之后有没有经得起被这个双方来做交互结问？那更重要的问题就是民间专家他的报酬这个问题，实际上是我们必须讲，钱不能解决所有问题，但是没有钱万万不能解决问题。那么所有相关民间的证人民间的专家要纳进来，那到法院去只拿一个大概是一个证人的旅费，那相关的民间专家他是不是由各一方的当事人也能够付？那他的负担他的给付的这个部分有没有也要有一个相关的一些规范？那当然我们也要避免，就是说落入到说弱势的人他就没办法请到民间的专家，而有钱的人都可以请得到。我想这个相关的部分就跟接近律师界接近正义这个概念是一样，那也有一些接近建设专家接近正义，那这个部分的资源是不是能够普及？这当然法务也要想一想的。那这个我想相关的配套相当多。那第三个，我想这个部分可以开一个公听会了。我想我可以跟一位我们来，就所谓的国家级的司法，你们现在叫国家级司法科学组织了哈。另外一个讲法叫做，不是啊，有干扰的，有干扰，哎，这个地方都长这样。这个有建设科学的专职机构，这是当时小英的这个证件。那这两个要怎么？要是一件事，不同一件事，要怎么办？专门负责建设机构是一件事情，去推动这个 SOP 的建构，然后去做这一个不管是鉴定的证照制度，然后去推广这一个建设制度的一个完善，这一件事情是另外一件事。那现在相关的机构要设在什么地方？那当然大家都很清楚，现在有所谓的中央行政机关基准组织法，相关有一些已经有一些框架在这个地方，所以要怎么做？我想这件事情可能要大家来集思广益讨论一下，也许找一个公听会，请公部门跟民间团体一起来思考看看。好，以上。好，我们谢谢顾委员。那接下来邀请尤美女尤委员来帮我们讲几句话。好的，首先呢，要恭喜我们民间的团体呢，这么多的团体能够跨领域的大家呢共同成立了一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那我们知道说人民对司法改革呢期盼是非常的殷切，可是呢只是去要求这个审检辩呢，他们尤其对法官，那你必须要呢像审一样的判决几乎是不可能的。所以呢如何给他有这些的周边的配备，尤其呢在这个建设方面能够给他这些科学的这样的一个知识跟一个配备呢，那其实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可是呢在这里呢，就是以往我们会看到就是有点单点突破的这种方式，以往顶多大家想到是鉴定，就是又想到法医师工会。事实上呢我们看到今天呢能够跨领域的结合这个不管是毒物的医学的然后或是消防设备，或是那个建筑公共安全，或是这个风险分析，或是这个职业卫生等等。
那这种跨领域，我们也知道说，现在整个啊，就是说自然的这个反扑呢，其实发生这种所谓的复合式的这种灾难，那以及呢各种公共的安全、公共的这种灾难呢，其实越来越多。那这些东西呢，叫法官去判啊，就像说八仙城爆啊，或是说像这个啊，这个所谓的大地震哈、啊，那或者是各种的灾难等等，那这些发生的时候，到底谁应该归责，谁应该负责？那这些这么专业的东西，那法官说实在的，法官都跟我们一样，都是学法律的，所以呢，这样的一个单一的知识要去审判那么复杂的各种的领域，所以我会建议说，我们这样的一个推动联盟呢，也能够再继续的扩大，结合更多的领域，那能够这样子的话，我把各个这些的建设的 SOP 把它建立起来，那同时呢，透过各种的教育训练。正当的制度，那把这样的一个周边的配备建立起来，那这样子呢，才能够去避免说，因为在第一个现场的这个证据不足，或是法官的这些的科学的知识不足，以至于呢案件一直徘徊在法院啊。那我觉得说，只有这样的一个周边的这样把它建立起来之后，那法院的审判才有可能更公正、更客观。那同时在这里，那我们要呼吁说。现在各个大学都在担心他招不到学生，那也不想要开什么样的科系。事实上，我想这一块的领域，法学不是只有当法官、律师、检察官而已。事实上，这边的周边的这些的建设的人员啊，各个领域里面其实都是需要去栽培的人才。我们国内在这方面各个领域这个人才其实都是非常缺乏的。所以呢，我们觉得说这个部分真的是要好好的去建构起来。那我们很高兴的就是小英啊，在竞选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啊这个承诺。那当然呢，我们也愿意呢，让这个承诺呢也能够啊兑现。那这个兑现呢，也有待这个民间的团体呢，我们这个司法改革啊，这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呢，大家共同来努力啊。那再一次恭喜这个联盟的成立，谢谢。好，我们谢谢尤美女委员，也期待说顾委员跟尤委员在国会帮我们为这个蔡英文总统的政见来给他兑现，希望可以成立，让这个司法科学的。相关的诉求可以获得一个制度上面的改革。你们那个 DNA 条例本来下礼拜三要配发，真的吗？谢谢顾委员。那以下接下来我们再邀请司改会民间司改会董事长林永颂林律师来为我们讲几句话。各位媒体刚才各个单位来说明这个有关司法科学推动联盟的这个主张跟诉求。那也谢谢顾委员跟尤委员的他们啊。那我想是这样子，就是说在1999年有全国司改会议，但这个全国司改会议其实对这个有关司法跟科学之间的事情，这些鉴识鉴定专家证人等等的这些制度其实没有任何的琢磨。那么从1999年到现在也应该有经过十几年，司法单位也没有任何对这方面的努力或者是讨论，其实非常的少。那么非常清楚的就是说司法院最近在推科技法庭，所谓的科技法庭是说法庭可以把卷证投影啊，那当然这也很重要，但是比这个更重要的就是说怎么能够审判能够公平，能够比较正确的审判，比较公平的审判，比较科学的审判，这件事情其实跟我们今天的诉求是相当有关的。我们今天新闻稿里面小英总统当选人有这样的司法改革政见。但是我们要说的是据我们了解，官方可能在今年的下半年会召开全国司改会议，听说他也跟民间的诉求一样，就是希望能够先听来自使用司法的人民对司法有什么意见，而不是由这些法律人先表达他怎么改革的意见。那这个想法是好的，先知道问题。但是我们今天司法科学推动联盟其实也在反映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司法的问题不是单纯审判这些制度的问题而已，它相界面的这些司法科学的这些鉴识法医鉴定等等专家证人这些制度是相关的。我们希望将来的全国司改会议能够把这个议题列入重要的议题之一，能够加以检讨跟改进。那么刚才顾委员也有讲，就是说其实这牵涉到一些制度，譬如说可以想象的，我们可能在英美的电影里面常看到的这些专家证人交互结问的话的情况，事实上在台湾固然有些法院也有在进行，但是事实上没有法制化，就像陈如那个顾
事实上有一些相关的制度根本没有明文，到底可以有没有报酬，到底怎么样，私人的、民间的、专家这样的等等。那法院通常对于相关的科学的这些部分都是用书面请机关鉴定。那书面的机关鉴定，其实有些时候法律人、法官、检察官、律师看错了或者看不懂，那如果没有经过交结问，或者甚至鉴定单位错了都有可能。那这个部分如果没有经过交结问，其实这样的审判的品质是会有问题。那因此我们认为说，这个专家证人的制度，我想这个推动联盟不只是喊一喊、呼吁一下而已，会进一步的去把这些的制度，一方面在全国司改会议提出，我们一方面也希望能够提出法案，能够在立法院做审议啊。那这里面其实我们知道我们为什么希望能够有一个国家级的司法科学组织，因为这些事务事实上非常的多啊，非常的多，司法的界面非常多，所以这里面牵涉到这些事务每个的领域，有的建立的比较好的制度，有的领域的制度事实上是缺乏的。那如果能够有一个国家级的司法科学组织来推动啊，这是非常重要。我们在这里也必须提到我们第三点这里讲的，其实我们法律人如果没有了解这些法官、检察官、律师，没有了解这些司法科学对审判的重要的话，没有重视这件事情的话，那可能在审判的过程会影响很大，所以这个教育是非常重要的。那这些不管是建立一些制度、证照制度、实验室认证、SOP， 或者是教育，或者是专家证人制度等等，都需要有一个国家级的这样的一个司法科学组织来推动。所以刚才顾委员也在讲说，这些相关的事情其实可以民间跟公部门做公听会的对话，我们也乐见来推动。那我们也乐意邀请其他跟司法有关的相关单位一起，相关的民间单位一起来合作，扩大相关的领域。我想有关的鉴定，其实不鉴识或者是专家证人的相关领域不止这些，还可以邀请啊。这是以上我们的呼吁，谢谢。好，谢谢林董事长。那我们在场的媒体朋友有人要提问吗？或是有任何的问题，可以再跟我们在场的其他专业单位再做询问啊。那今天还有几个共同成立的单位，包括台北律师公会、台湾风险分析学会、台湾职业卫生学会，他们今天因为因故没有办法出席，那他们事实上也支持这样一个联盟的成立。在此，我们除了刚刚说其他建设领域，我们欢迎邀请参与，我们也要呼吁法官、检察官的朋友、同仁们，应该也要来支持我们这个司法科学推动联盟的几项重要诉求。好，那我们记者会就到此为止，谢谢。